好了，有一天晚上好像就是没给他盖被子吧，他好像就开始咳嗽了。这个孩子其实是我一个老患者，他之前吃了2副中药，咳嗽基本快好了，然后家长没注意嘛，然后晚上受凉了，又开始咳嗽。上一次就是吃了药之后他就没咳嗽了，对，就各种状态都还蛮好。这次咳嗽怎么样？这次2-3天吧。吃什么药？吃了那个抗感颗粒，其他药没吃。白天晚上都咳。对，白天要比晚上咳得好一点。孩子受凉最容易反复咳嗽的，因为孩子脾胃功能本来就比较虚弱，这个时候如果受凉了，就会咳嗽加重。所以我们家长在小朋友咳嗽期间和咳嗽快好的时候，一定要严重注意3个方面。第一个就是严格忌口，水果、牛奶、鸡蛋都尽量少吃一点，因为这些是属于比较寒凉、很难消化的一些食物。第二点，要及时添换好衣物，避免小朋友再次受凉。小朋友感冒的时候处于一个虚弱的状态，这个时候是最容易腹感和易感的时候。第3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也就是孩子体质的问题。脾胃虚弱，体质就会偏差，孩子就会容易爱出汗，这个时候毛孔处于张开，风一吹就会容易反复受寒、反复咳嗽。